永续是什么？除了直觉联想到环境生态保育，事实上，永续发展与我们的生活紧密相连。新鲜事、新奇事、新故事，意莹陪你聊心事。由我阿 Ken 与多位艺术家、影视歌手、网络名人等多元领域来宾进行对谈，讨论环保、平权、医疗等相关话题，让永续未来不再只是想象。欢迎您到各大收听平台搜寻“意莹陪你聊心事”。大家好，欢迎收听今天的30岁碎念，我是伦斯，我是小麦。今天这一集呢是伦斯闲聊这个单元。简单来说，伦斯闲聊这个单元呢，就是把伦斯我本人的兴趣呢，或者是想要一些分享的特别观点，分享给各种听众朋友。它可以是我过去的旅游经验，它可以是我最近读了哪一本书，看了哪一场电影，或者是对某一个时事有不同的观点想分享。简单来说，就是让大家听着爽，适合配饭通勤的单元。那这一集想要分享的呢是国旅新希望，就是阿里山的森林游乐园。国旅新希望听起来很像，我不知道某个竞选 slogan 还是。我必须坦诚的说，近几年国旅被批评的非常的惨，我本人也觉得国旅不怎么样。尤其是在日币不断贬值的状况下，你知道日本是一个非常大的国家，它可以旅游的地方除了传统的东京、京都以外，北海道、九州跟那个四国也非常多的景点，所以就是玩不完啊，所以台湾人就是狂去日本。在我之前的过去的国旅经验当中呢，我其实最喜欢的是花莲、台东，因为我本人就是在花莲当替代役嘛，所以其实花莲的各个小城镇我基本上都有去过，包含南屏、凤林啊、寿丰啊，然后玉里啊、瑞穗啊等等都有去过，所以其实我对花莲的印象非常的不错，因为毕竟大自然嘛，好山好水。然后整个风景就是很漂亮，然后台东其实玩的也是差不多，就是好山好水，然后风景漂亮这样子。然后因为我老婆是柬埔寨人嘛，所以也跟她有一起在台湾不少的旅行经验。然后可能是我的时机不对，或去的旅行地点不对，旅行景点不对，这个就请那个就是非常熟悉台南、高雄的朋友。希望有朝一日先检讨自己，对，先检讨自己，免得被延上。我很怕被延上。来分享一下他们的旅行景点，因为我通常去的时候都是连假，然后台南大家想看的就是安平古堡、义斋金城或是盐田，你看罗斯讲这段多么小心，神农街啊。但是我去完就会觉得，特别是在你看过欧洲的千年教堂，东南亚的古堡，注意你接下来的发言，埃及金字塔之后，你再看看我们的非常有台湾价值的古堡，也不能。你就觉得，这个真是五味杂陈啊。然后台南有名的就是各种小吃嘛，但是连假的时候，这些小吃通常都是排爆。是我实在是没有办法为了一碗牛肉汤排超过1个小时，我就会觉得这边的国旅规划可能是有待加强。那高雄也遇到一模一样的问题啊。对，所以我对国旅一直以来因为我对离岛不熟，因为其实很多人推荐离岛，就包含兰屿、绿岛、澎湖，澎湖可能有80-90个金门啊小岛，对啊，你可以玩跳岛。所以我一直以来抱持的国语的希望，就只有花莲跟台东而已。所以当有外国朋友来，因为我老婆又是在师大念书嘛，学中文很多外国朋友，我都通常除了因为他们都在台北，所以对台北都很熟了，对，我都会首推他们花莲、台东。那我是在想，到底有什么新景点可以推荐呢？刚好这一次我的岳母跟小舅子来台湾，我就决定尝试可能我10年前去过的阿里山，因为我当初我只依稀记得阿里山的日出很棒。OK， 但是这10年间我都没有去。哇，你也是赌很大耶！对，我就想说，这个应该值得一赌。然后再加上小赖南故宫的分享，小赖就是有来分享一集南故宫，应该约略在50-60集的部分。那时候就觉得哇，南故宫感觉值得一看。是时候该让这些柬埔寨人见见我伟大中华文化的收藏。所以我就安排了这一段旅程。然后大家可能对柬埔寨不熟悉，要知道柬埔寨在中国的大外宣的状况下，也不一定是中国的大外宣啊，就觉得台湾充满了诈骗啊，然后大家会觉得很奇怪，因为我们觉得我们充满诈骗，
台湾人觉得柬埔寨充满了诈骗，但其实在柬埔寨的诈骗都是中国人跟台湾人搞的，因为在很多的博弈园区啊，其中的高层跟干部基本上都是中国人跟台湾人。不得不说，台湾人在诈骗方面还是非常厉害的，就是国际知名，就是老板们都是台湾人，对，所以呢，传统柬埔寨有一些人呢，可以说是很大一部分的人觉得台湾是一个不怎么发达的国家，就是你知道诈骗横行啊，不安全啊，然后可能相对也比较落后，就因为毕竟他们接触的台湾人可能都是从事博弈产业，或他们也不太了解，所以这一次我的任务就非常的巨大，因为岳母一定非常担心女儿嘛，在这个危险的环境下该如何生存，不要为台湾的国际能见度给发生，所以我就必须好好规划一场肩负重任。伟大的或能够翻转的旅行，所以想当然他们来了啊，好险台北的景点还够力嘛，就包含信义区啊。你这个天龙人发言哦，对我有一点天龙人发言，要注意。我其实是树林人好吗？所以我是后来才搬到台北的。OK， 但对于大家来说，新北跟台北其实差不多的。但是其实台北的景点还算够力，包含你要豪华的有信义区101啊，然后你要有一些文化产业的有松烟、圆山啊，还有华山啊。你要有那种非常有台湾传统文化的，你可以去迪化街，可以去西门町看一看，饶河街逛个夜市，对，饶河街逛个夜市，所以其实整体的我觉得体验还算是蛮不错的，所以为旅程开始一个很不错的开始，很不错的开始，对。然后接着就是要展现我国国力的时候，我就立马订了高铁商务舱，大家看看我们台湾国伟大的基础建设，对，一搭了高铁觉得非常先进嘛，然后商务舱还会有小姐就是给你一些小点心啊、饮料啊 ，VIP 的服务，坐的算舒服，然后一到嘉义，哇，这个路大，视野又还不错，痛快，就是看路上车都不是很多，因为我是平日请假。永续是什么？除了直觉联想到环境生态保育，事实上，永续发展与我们的生活紧密相连。新鲜事、新奇事、新故事，意莹陪你聊心事。由我阿 Ken 与多位艺术家、影视歌手、网络名人等多元领域来宾进行对谈，讨论环保、平权、医疗等相关话题，让永续未来不再只是想象。欢迎您到各大收听平台搜寻“意莹陪你聊心事”。还不错，痛快，就是看路上车都不是很多，因为我是平日请假去的，所以他会觉得哇，为什么这么？还以为伦斯动用了总统开道的特权，没有，就是平日，对，就是平日。然后再去了一个南故宫，南故宫坦白讲，其实规划的还蛮不错的。OK， 因为那时候它其实是以主题式的特展。它跟北故宫比较不一样，因为北故宫都会有一些镇店之宝，翠玉白菜啊、肉形石啊，还有一些可能是《清明上河图》之类的字画，猫公鼎啊，对，它就是有一个传统的镇店之宝。南故宫它比较像是特展的形式，所以它可能每一年或每几个月会换一个特展。那我们刚好看到的特展是3个，就是佛教文化，然后玉跟珠宝。OK， 对啊，佛教文化，东南亚对佛教老熟了，就是自己的国教嘛，对，所以一看，还看到一些泰国跟柬埔寨的东西，就觉得非常的稀奇。你不是要宣扬中华文化吗？宣传台湾的收藏嘛，对，这也是国力展现的一种。对，你想罗浮宫有那么多东西，还不是当初法国从其他国家把国宝都干过去了？对，我们没有干人家国宝，我们只有中华文化的东西，还有一些小量从其他国交易来的东西。对，所以佛教取之有道，对，取之有道，对。名正言顺，所以佛教还算是对于他们吸引了一些兴趣，因为毕竟是自家的文化，算是熟悉。然后再看看这种中华时期的珠宝，就是它有各种明朝啊、清朝用的珠宝啊，看起来都非常的光鲜亮丽。坦白讲，就是我好奇当初安排南故宫的行程，你有算到这一点？我没有算到，我只是想要去博物馆看而已，顺便吹个冷气。这是我个人的私心，因为从小赖那一集之后，我就很想去南故宫。但是没有去过，歪打正着，歪打正着，有时候运气也是一种实力。哇，看了这些珠宝跟玉，心花怒放，哇，这个非常之精彩。你想，就是大家这高级嘛，又有设计，高端大气上档次，所以看完大家非常的愉悦。
然后再住个那种，我去了一个叫做文旅，就是我忘记它叫诚意文旅，然后陶成茶样子。就是非常很不错的干净舒适的文旅，对啊，一个晚上也不贵，通常均价在大概2-3千左右。就因为我之前廉价去台南，一个人1晚6000哦，然后住的是大概你2000可能都不一定愿意去住的地方，OK， 我就非常的失望，所以千万不要在廉价去大城市。但我这是平日到嘉义，所以住的之舒服。然后再带他们去嘉义的文化路夜市逛一下，体验一下台湾的火鸡肉饭夜市的文化，对，再吃个当地的小吃就非常之愉悦。然后我上 Klook 订了一个阿里山的团，对啊，重头戏要来了，就是今天的主角阿里山啊。阿里山呢，它其实有2种上山方式，一个是阿里山小火车，一个是搭车。然后当然上去要舒适嘛，所以先搭个车。就搭车通常来的是一辆宾士，我想哇。这个我是真的没料到，有点太高级，我还跟那个人聊一聊，因为大部分其实我很喜欢看迪卡尔的有一个系列叫做电车痴汉，他其实是取谐音梗，因为这个迪卡尔有一个人就很喜欢取谐音梗，他在想企划的时候，这个是他们内部人员分享的，不确定是不是真的，他都喜欢先用谐音梗再想企划名字。比如说少女的祈祷，你会觉得这是一个什么样的企划？音乐不是，它是骑着马的骑，然后岛是一个岛屿的岛，所以是少女的跳岛行程。主持人可能是个女的，这只是举个例子，就有某一个企划团员最喜欢用谐音梗开始发想企划。电车痴汉呢是取自于日本的迷片，痴汉他把它改成吃东西的吃，所以这个企划宗旨就是搭着火车去抽各个车票，然后搭着火车去当地，可能有一些街坊有一些吃东西的行程。一集要好的电车痴汉会是怎样呢？第一个一定要有当地的特别的景点或美食嘛，因为这个是他们节目企划的宗旨。水伦斯这次也当起了电车痴汉。是，我就努力规划，依照这个逻辑去规划，当然是迪卡这个企划的第二个就是我刚刚讲一个企划要好，第一个一定是要有当地的人文风景跟美食嘛。第二个你要跟当地人接触，听听当地人的故事，因为他可能会给你有一些启发。然后人与人的相遇都是场缘分嘛。所以那个是由爱完美旅行社呢一个叫做黑芝麻的司机，对，然后他成立了一个黑麻宾士车队，反正他就是跟爱完美合作嘛，所以他本人就住在奋起湖，所以就分享了一些阿里山区域的状况，然后他本人非常的温文儒雅，然后就觉得幽默风趣，这是非常多导游跟司机具有的特质，还会唠2句英文。这个倒不会，只有讲很简单的日月潭就会，对，日月潭就会，那可能日月潭更多，但的确阿里山的观光业非常的发达。他那时候聊的时候跟我问他说，因为自从我们不接陆客之后，有一些地方的观光产业直接雪崩嘛，我就问说，阿里山会有这个状况吗？他说其实还好，因为他们不止8国联军。就是各国的都有，就非常多人来阿里山玩乐，然后就分享一些有趣的趣事啊，包含阿里山的发展啊，然后他们怎么样让这个经验更好。其实我觉得这些人的确是有在想怎么样改善这旅游经验的，因为在我们上去的过程中，其实遇到一个小插曲，就是工程处在施工，然后我在那边等了20分钟。他采取的方式是立马打给工程第5处，然后去讲这一件事，然后分享他以前的经验，说他在某某几号啊，这边等了3个小时啊，这对观光产业非常的伤啊。建议，因为他们换了施工单位啊，这些人不知道要怎么样调配车辆，就他们放车的时间应该要灵活的调度。哇，他讲话完全不带一个脏字，用理论来沟通。讲到那官员后来还打过来，虽然说官员一定觉得他是奥克，但是他们有看得出这官员有积极想要处理这件事，因为他在他讲完之后，后来看起来有一个高阶长官又打给他，然后记了他的名字，记了他的手机，然后说他们会去督导这件事，对吧？然后那个黑芝麻大哥呢就说，他其实时不时就会反映这件事，所以已经不是第一次了，所以他们要借由团队的力量去改善，因为他说阿里山的生计是观光业嘛，一定要让旅客觉得舒服，体验非常重要啊。这个很明显就是造成体验的缺口，因为你在那边等了30分钟，然后很热，对啊，所以我觉得他的确有在想要怎么改善。
然后在我们去阿里山上的途中呢，这个途经大概2小时半，它中间还配了一个喝茶的行程。OK， 大家都知道阿里山盛产什么高山茶嘛，高山茶就是乌龙茶。除此之外，其实还有红茶，还有咖啡。小麦，你知道阿里山的咖啡也是非常有名吗？我没什么印象，这个我也没什么印象。然后我知道了之后，下一次应该要去特别的某几间店喝阿里山咖啡。不过茶的确是非常的好喝，就是我们到了一家茶的制造中心，然后那个介绍的人员也非常的开心然后欢迎我们嘛，然后请了我们喝了大概10几杯茶吧，然后还有什么蜜柚红茶啊，就是一些很特别的茶种跟我们解释啊，然后的确他的茶你要负责翻译。对，我有稍微负责翻译一下。这个英文程度不得了。没有，我就说喝就对，对，喝就对了。它制造的过程这个不重要，好喝就好了。不过的确是惊艳的，因为好喝嘛。人家是专家，泡出来的茶当然好喝，是，又是用山泉水泡的。阿里山茶好像是有国际比赛的，我觉得的确是喝起来非常好喝，就跟我们平常喝，假设你自己随便喝个茶手摇饮。千万不能拿手摇饮的来比，我说你自己去那种专门的茶店喝还好喝。然后那个人又非常的热情嘛，因为他都看到一些外国朋友，那一天就是柬埔寨人跟香港人嘛，他们一看到外国朋友都会非常的热情，或者是比较远道而来台北的，他也会聊2句，然后这就有一个当地的体验你不见得要买，当然因为我觉得茶非常好喝，所以后来有买这样子，对啊。然后去了之后呢，就到阿里山上。阿里山呢，我们那时候选择入住的是阿里山宾馆，堪称是阿里山上档次的，非常上档次的饭店之一。小麦，你可以猜猜一个晚上要多少钱？1万块，18000，两人房是18000。哇！但我后来觉得这个决策做的并不太好，因为我查了另外一家阿里山阁。因为我们后来有途经，就是有经过阿里山阁，一看这个旅馆也很不错，一个晚上大概4-5千，哎呀，可惜了，但是不行，你这是表现的时刻，我要做面子，所以其实这个决策是我下次我自己去住，不会住阿里山宾馆，但是我岳母再来一次，或者是其他外国朋友来，我肯定推荐他们去住这一间，因为住的是什么？你会觉得为什么阿里山宾馆那么贵呢 ？view 好 ，view 好，然后我们有非常多的元首。跟外国访客有住过这个，历届的总统有好几个，而且那照片都会贴在对，都是住在阿里山宾馆，那好像变成是一个地标，就是总统来可能要住一下。他以前圆山饭店对，它其实非常像圆山饭店这样子，就是它有它的历史意义在是不是也是以前什么蒋介石的什么？对，蒋介石在那边好像很常去住，我不知道为什么。那时候蒋介石刚来台湾的时候，到处盖行馆，然后行馆都是那个位置，像那个日月潭的韩碧楼也是。原来是这样子，因为它的确是有非常多蒋介石的照片之类的，所以它是一个非常具有历史意义的地方。但阿里山它其实规划的非常好，就是你当然可以搭小火车到各个不同的地方嘛。然后它最重要的是它的森林游乐园区，你可以看看神木，然后西西芬多金，然后它的步道规划很好，所以你只要走楼梯，其实长辈也非常适合。因为我那时候有点担心，毕竟。岳母的年纪通常都比较大一点，就是或者是我们的爸妈，通常都比较大，这样讲不太好，反正就是50-60岁，就是不是已过了青壮年的年纪你要他走3-4个小时，它其实是一个挑战。但是因为它设计的很好，然后有看看神木啊，2000岁的神木啊，西西芬多金啊，然后那时候还下一点小雨，在那个烟雾迷茫，因为它是雾气嘛的雨中。然后看到一个湖，看到那个神木，其实是非常的心旷神怡的，就是很漂亮这样子。然后你看到雨滴落下来的样子，哇，那堪称绝景。然后搭配那个导游的介绍，幽默风趣，然后偶尔翻译一下，大家都觉得很有趣这样子。然后这是一个很好的行程。然后阿里山其实最著名的行程还有观星，对，然后观云海跟看日出，我们这一次就有参加了2个，一个是看星星，一个是看日出的行程。晚接少。对，看星星其实是一个有趣的行程，因为大家想到星空都想要看银河嘛。我生平第一次看到银河应该是在合欢山上，就是晚上的时候，看起来。堪称绝景，就是看银河。其实我个人的经验来看，最适合的是2个景点，一个是高山上，一个是沙漠。沙漠因为四周都没光害嘛，
所以你看上去会非常的美。高山其实也是一样的逻辑。所以我就非常开心的报名了这个看星星的行程。然后它是有一个阿里山的公司去承包的。然后那一天晚上8点要出发去柱山，就柱山是阿里山非常有名，看日出、看云海、看星星都是在同一个景点。那一天晚上8点下雨，我就觉得不妙。就是这还看得到，人算不如天算。对，这个就是天算。然后我还问那个柜台，说这样还看得到星星吗？柜台这就是他称职的地方了，他都要先给你打预防针，但又得给你希望。说依我们的经验呢，这有可能看不到，但是呢也有几率看到啊，这不是废话。到底他会怎么看到借东风的？我跟他说，可是这雾气长成这样，怎么可能看得到？就想象。没有，他还讲了一个听起来合逻辑，但事实上我事后想非常不逻辑的话。他说你们现在的位置呢，在2000公尺处，你要开去的柱山呢，可能是差不多，我忘记他讲的是2300还是2500，所以高了300公尺，有可能云层是不一样的。Really？我那时候就觉得 Really？ 好，就先相信他。300公尺有差这么多吗？然后一行人，因为那整个团其实也不是很大，大概20个人，可能不到20，然后搭一个小巴，18人坐的小巴，大概就搭去柱山这个景点。我们到了，哇，雨越下越大。这个主持人呢，还先请我们下载了一个观星的 App， 叫做 Skywalk 之类的。然后那个观星 App 呢，就是可以对到非常多的星座，就你举起手机对着下大雨的天空，可以看到虚拟的星座，就是还是有想象的。对，然后主持人很开心的跟我们解释，哇，什么什么一堆星座啊，小熊星啊，射手座、织女星什么什么的，这边解释，但是大家群众鼓噪，因为大家是来看星星，不是来看 App 的。就问主持人，现在雨下这么大，还有机会看到吗？主持人说说不定等一下30分钟后雨就停了。豪赌，还有机会看到。然后后来我们在那个点大概过了20-30分钟，还是大雨。但主持人决定赌一把，因为再这样下去，这个团一定给一堆负评嘛。是，他就说各位，我们就移动到柱山观景台，因为它大概有15分钟的路程。在暴雨下，我们就走了15分钟，然后其中还有60-70岁、80岁的老人家。对，然后有一些人就开始不满了，就问主持人说：“我们一定要走吗？”主持人说：“试试看嘛，有事有希望。”于是我们就走了。就因为走到大概10分钟的时候，雨下到跟台风天一样，眼看真的走不下去了。那我们折返10分钟是有点久，主持人只好把我们带到他的中途点，有一个叫阿里山植物园的地方，那边有座位坐这样。然后大家坐下来，心生不满嘛，主持人只好拿出他的小糖果。每个人用抽的方式，里面可能可以抽到日本来的星巴克啊，然后一些当地的糖果之类的，先缓和一下大家的情绪，然后讲几个故事，只是看得出大家还是不太满意。于是呢，我们就这边坐了20-30分钟，之后就打道回府了。这边看到星星，没有看到星星，但到打道回府的途中，我看到一条蛇，就觉得其实还不错啦。看到什么东西？我跟我老婆反应完全不一样。她看到蛇非常之惊恐，就赶快走步过，因为它可能是一台湾的小蛇，那我忘记它的具体的名字了，反正不大。然后因为我之前在花莲当替代役嘛，看到非常多警蛇，当地的警卫呢都要有抓蛇的能力，就是我每个月可能都会看到2-3条。然后大家要知道，警蛇是无毒，但是很大只，就是它是大概跟你的手臂差不多大的蛇。然后我们的警卫就要拿那个抓蛇棍，非常熟练的把它抓到袋子里，然后可能放到野外的田里之类的。对，就是要非常熟练。因为他在那边当警卫也一阵子了嘛，通常这不是有刻板印象，但是就是原住民警卫，但他们就非常熟悉这种事，就非常厉害这样。所以我看到蛇就觉得有亲切感，我老婆觉得非常之可怕，就赶快走过去，至少看到野生动物还不错这样。我本来觉得那一场很糟，然后我的那个岳母跟小舅子觉得很有趣，因为他们就拍一些短片啊，开玩笑说是来看星星的，怎么看到狂风暴雨啊，还看到一条蛇，对，就还看到一条蛇，就搞笑这样子。但是有扳回一城的是隔天有看到日出啊，然后看到日出的体验是非常的不错嘛，因为你可以看到云海啊，你可以看到日出啊，就感觉你人生充满了希望，在
早上5点半的时候，你通常4点就要起床了，然后你要搭4点半的阿里山小火车到柱山，然后大概20分钟会到，然后你就在等待5点半的这个时辰，看到这个日出的崛起，人生就充满了希望。回程的时候再吃一个好吃的早点，就非常的不错。但必须吐槽一下，阿里山宾馆有一个地方必须要改进，我个人认为啊，就是它的把费有待加强。因为你付了18000，然后他付了2餐，早餐跟晚餐，想当然你对餐食的期待，会蛮高的，会有点高，对。然后当你吃到一个放在台北可能是 Tier 2的吃到饱把费，你就有一点小小的失望。你不能用台北人的观点，我们是要拿国际的水准来比的。是。日本也有很多的高档饭店，它的把费就做得不错，对。所以我觉得这个阿里山宾馆，因为你要想。今天你花了18000，你想要吃出18000的价值是，然后你把费了不起在做，他给你一客收2000，你可以做到顶了，对啊，只是可能这方面因为大家为了历史意义，因为我觉得其实圆山有这个问题，但我吃的把费可能不够多，所以我也不是专家，所以希望有朝一日当我成为把费专家的时候。我再来评论一下各地的转型变美食博主这样子，因为我必须评论的话，我会觉得金华饭店的把费比那个圆山还有阿里山宾馆的还强，对吧？但圆山金华的那个是很有名的，但我觉得金华不能算 Tier 1，它算是 Tier 1.5，对，然后阿里山跟圆山大概是 Tier 2啊，对 Tier 1我现在还没有找到，因为还没有符合到你的标准，我还没有吃过响或者是什么续集啊，就很多人推这些，对，但也许我吃过了之后，我可以有不同的评论这样子，但因为我已经到了。不太适合吃把费的年纪了，就因为吃的不够多嘛。是，想当初我们可能高中同学会还得了了，哇，那个是蝗虫过境啊！店家看到这个一群20岁的青春男性，铁门会拉下来，铁门可能不想要接这个单。吃热炒店白饭都是一碗一碗的客，现在不行了，就是着重在品质上。对，不过阿里山呢，因为有看到日出嘛，然后后来又安排搭那个阿里山小火车到嘉义火车站。但是这一段旅程有点长，小麦猜开车2个半小时，搭阿里山小火车下嘉义火车站要多久？3个小时要吧？4个小时。哇哦！所以呢，阿里山小火车一开始经验是这样子，你一开始会非常的惊艳，因为你穿梭在森林之间嘛，看过非常多的柳杉啊、红块啊，你就觉得哇，简直是人间仙境，空气又非常的好，景色一绝，这个是第1个小时你的心情，第1个小时到第2个小时，这也是有个起承转合的。当然，这有起承转合。当然，第2个小时你觉得还是不错，这个适合思考人生，思考人生的下一步。思考是不是该换工作了？思考是不是要干掉一下老板？然后这时候你到了第3个小时，怎么这么久？你开始思考人生的意义了。你思考完工作，开始思考人生的意义。到了第4个小时，你已经开始发慌了。怎么还没到？所以我建议有朋友想安排的时候，搭1个半小时到奋起湖，接下来搭车吧。搭宾士车不舒服吗？不香吗？不香吗？宾士的休旅车不香吗？导游讲几个笑话又幽默风趣，还讲了一些典故。不然4个小时的阿里山会让你怀疑人生。但到了嘉义火车站之后，再转铁高铁回去，这一次展现我国台湾国力任务圆满达成。所以你岳母大人怎么？我觉得非常满意。他虽然不说，因为我老婆也没问，但是我看得出他觉得非常的开心。你有没有感觉到台湾跟他想的不一样？我觉得肯定有，对，跟他想象中差多了，对，只差没有炫耀到北故宫的珍宝，有一点可惜了。对，所以我觉得这一次的行程就完美的画下句点。但我已经规划好，他下次来要让他见一下我大东岸的奇景，对，燕子口啊，然后秀一下太鲁阁国家公园。是时候，然后我记得太鲁阁国家公园上面好像也有一个宾馆，我忘记名字了，也是一个非常著名的旅馆，对。他在天祥的那个地方，金华在上面。是金华吗？对，我觉得是时候再住各地的 Tier 1的饭店，然后之后再安排离岛，所以我还有2次的扣打可以用。第3次怎么办？第3次离岛肯定千万不行，
肯定去了可能会打坏这整个布局就这个乱了布局，但我已经太久没去垦丁了，所以这说不定他在你该不会上次去垦丁是我们高中毕业旅行的时候？你讲的没错，真的假的？真的，我之后就没有再去过垦丁了，因为我看到乡民们的留言。那次是我们考完指考，对，所以已经距今超过十几年了。我们是高二的时候附中全校就是去垦丁，对，然后后来高三考完试之后，我们班又自己揪了一团，但是那时候的垦丁其实算是颇负盛名。是啊，垦丁黑化是后来的事了。大家抱怨脏乱的海滩、很昂贵的水果跟小吃，垦丁大街都被嫌到不行。是，但也许已经改变了。我觉得我先自己找我老婆去一次，先去 dry run， 要先去踩点，对。然后我觉得离岛还是有非常大的潜力的，对。所以我觉得这一次安排非常之恰当。然后最后我们就终结在101上面有一家叫做85，我忘记那个餐厅了，叫做85什么什么85新天地还是什么的，反正是一家港式餐厅，让他看看我大台北的荣景，吃澎湖来的龙虾，可是粤菜，可是广东菜，对，可是这个 part 有点怪，还是没查没关系。但约85楼，另外一间是水一鸟，是意式。对，好差更远，不行，一定至少还是要在亚洲的中华文化内。对，因为之前其实是兴业，但它倒了。因为你要知道那个场景，你问我会不会自己去吃，不会。只有人来的时候，对啊，因为上一次我也是在10185楼层吃的时候，那时候是在柬埔寨的经销商去吃的，就只有尊贵的客人来的时候，你才会去吃嘛。吃排场的时候啊，你自己去，你就会觉得花那个钱去干嘛？去干嘛？但台北你还看不够吗？我还看不够吗？我们就住在这里啊，对啊，所以他的确是只有客人来，你才会花那个钱去看那个景嘛。然后因为又上档次，你带他去101的85楼吃，他就会非常开心嘛。对啊，曾经的世界第一高楼就画上完美的句点，然后就快乐的飞回柬埔寨了。我现在已经在规划下一次的行程了，毕竟布局要长嘛。啊，现在花莲我也有一阵子没去，不知道，希望台风过后。依然完美，对啊，希望这一次国旅新希望可以大一点，大家不同的启发。如果你国内不知道去哪里玩呢，去阿里山吧，相信你一定会觉得不错啊。记住，不用住阿里山宾馆，阿里山3格就可以了。当然，你如果就是家财万贯，或者是觉得18000小钱，你当然可以去。然后也不要从头搭阿里山小火车搭头，对，还是搭宾士车还是比较好的。除非你人生迷惘，或者是遇到3失，失恋、失业，另外一个失去重要东西，你可以去思考一下人生，非常的适合。4个小时，4个小时，我相信4个小时不够，你搭来回8个小时够你思考。不够的话，你就连续去个阿里山1个月，每天搭火车看看山景。不过这时候再推荐另外一个行程，因为我之前看到，其实花莲台东县有山兰套，就是一个观光列车。我不知道听众朋友知不知道，台湾其实有非常多的观光列车。我本人是还没搭过，但已经决定要规划下一次的旅程。就是希望以后可以开一个国旅新希望系列，我帮大家探点。假日的时候，你不用去飞日本、飞韩国、飞泰国、越南、飞欧洲，你其实还有国旅这个选择。对，而且它的优势是你只要请假2天，你就可以去了嘛。对啊，还不用去赶飞机，你也不用赶飞机，你舒服搭个高铁不是很好吗？对啊，所以希望各位听众朋友考虑无聊的时候可以去阿里山玩一下。我是伦斯，我是小艾，我们下期再见，谢谢大家，拜拜。